落雨天呢，明白？袂使晒，影响污染空气。哎呦，自己下去了。对啊，家己弄啊。安尼，较开始热情。嗯？有啥钱？按钮。泡泡，按钮。你的球球呢？球球，球球，喂，球球。不可以。回来。这边。社会消息来关心，警方在跨年前一刻进行街头巡查，结果就发现了一对情侣行迹可疑。上前盘查，发现女子在辖区内不给你。她辩称要和男朋友去跨年，急着要离开，但是警方不放人，结果男朋友却直接向检警来供出，最后遭到压制，才乖乖的说出了真实姓名。原来他是窃盗控制犯。这个起你的呀。哦。拍手拍手。给你背起来哦。拍手。拍手拍手。